多谢李清秋。咱第一条歌要来表演，就是《秋天的野菊花》，这是邓志宏作的词，邓志浩作的曲。伊拄仔讲着，东海花园，确实是种一片啊，叫做延命是白色的菊花花。啊，伫咱即马伊用伫个花园花店内底看有真侪玛格丽特迄款的菊花。伫1970年的时阵，伊拄仔提出来林再觉啊，因为林再觉伫英国回来了，即马是伫连经的总编辑啊。我会记迄时阵1970年的时阵，我常常嘛伫迄个所在伫压花。啊，咱即马要来开始第一个节目，秋天的野菊花。